选举的时候就有政治人会被检验，像我们都是从参政以来就是被检验。那侯市长，大家都知道他的角色，但我觉得他有一个讲法哈，是错误的。他当然提到说他是当时是奉命行事，那他这个问心无愧。如果历史啊再重新来一次，他还是要执行，这是很严重的事情。因为当然整个威权统治压迫异议分子在很多地方都有，可是执行者你的价值观呢、跟在关键时刻你站在哪一边，那讲法变来变去，但是都没有反省啊。这种价值观，这种认知，如果不被检视啊，那台湾就有可能在关键时刻又是依法办事，只是这次可能依的是反国家分裂法，是可能是依到了现在的所谓的这个国家统一法。我们姑且不论，当时是不是有必要去采取那样子攻坚，然后开第一枪的行动？但是你去事后在被检视的时候，你却推说你是奉命行事，问心无愧。我是建议啊，好好再重新反思一下，是问心有愧啊，因为只有有愧，我们才会检讨改进。